大家好，我是卢水晶老师。今天卢水晶老师本尊特别教韩国文化跟韩国几个句子咯，请大家期待哦。水晶老师简单介绍韩国生活文化。第一，你跟韩国朋友一起吃饭的时候呢，韩国人很爱请客哦，请客代表啊，我们有友谊，我们感情很好这样子。可是呢，这两三年因为大家都景气很不好，所以呢，韩国也慢慢开始养成习惯，你付你的，我付我的这样子。第二个，你在韩国跟韩国人聊天的时候，特别要小心，这一只手指，我们很爱用这个，对吧？可是呢，在韩国如果用这个来指东指西的话，会变成没礼貌的人，不能一指，而是怎样？二、三、四，然后呢，角度要模糊一点，说由我来做，由你来做，这样子哦，角度要模糊一点的，不要这样子哦，这个很没礼貌哦。商店买东西的时候，或者是临时遇到一个陌生人的时候呢，他可能会跟你说再见哦，拜拜咯，说안녕히계세요这样子。诶，계세요是不是这个人在的意思吗？所以大家都会误会，我在这里干嘛？可是呢，他的原本的意思是你好好在这里，不用送我啊，请你留步，再见，我先离开哦，这样的意思，专门用在我离开，然后呢，我跟留下来的人说话的句子。所以以后听到안녕히계세요这样的话，你是怎样？不要动，不用送他，听得懂吗？好，韩国的简单的生活文化就到这，谢谢大家。